啊！哎呀，这个好简单，这好简单。对啊。好，知道了 ，OK 了 ，OK 了，几个字儿。后边撒包。嗯，好不好？嗯，先说人啊、哦。嗯哼。啊，OK。知道吗？知道了。然后呢？在干嘛？在。我想想啊。我再看一眼那个板儿来。Cooking， 嗯，然后它是平的啊、哦，嗯，你懂吗？嗯，不能，完全不能说话。啊，字儿也不让写。嗯、你想吧，你想这是个什么？嗯。10、9、8。Cooking， 你想吧。你想吧。Cooking， 擀面啊。不是，哎，这行吧，这后边这仨猜不出来。好，时间到了。双手揣兜。那年我双手插兜。左手。光脚，左手，比划，别动，壁咚，举起来，猪眼，左手，举起来。右手、啊、左手还是右手？俩手，三个字儿，整乱了，这两只手。老师，我有问题，我要上厕所。等会儿，老师，你两个字来。你再说一遍，宋儿别着急，再说一遍，宋儿你看哈，别着急，你左手之后呢，两个字说。然后慢点儿，宋儿别着急，再说一遍。你看，左手，哎，左手，你两个字来，左手。他心态还挺好的。啊！等会儿。举手。举手。右手上去。右手也举手。放在左手下面。放左手上面。放在。左手下，成功了，快左手下边，太软了吧，他那个，我这还做不到这动作，这咋过去的？放右手下啊，不对啊，右手放在左手下面，放左手肘。着急哈，你看左手举起来，然后呢？右手放在左手肘下面，左手的肘下面啊！翻一下，右手翻一下。奥特曼，有军大衣吗？这就仨字吗？奥特曼。好，小宋，好。小宋 ，OK， 就这一个啊，堂哥，他自己把这节目给演了，你看没？奥特曼啊，这么难吗？奥特曼怎么的了？奥特曼，刚才我听清了。奥特曼怎么的了？怎么的了？奥特曼，你得喊出来，我兴许还能听见。哦，喊出来。奥特曼，对。奥特曼，对啊。完了，就奥特曼，三个字儿，就三个字儿。我就是三个字儿。三个字儿，整到这会儿，我在这站半个小时。
就三个字儿。对，就是三个字儿，奥特曼。奥特曼。对的。啊，笑死我了，眼泪都流出来了。奥特曼打架子鼓，三分。嗨。哦，是因为他说奥特曼的时候，我正好两首歌中间。他俩就是传达那个奥特曼。传达不明白，因为那个手一直摆不出来。奥特曼咋整来着？我也稍微有点忘了。啊，对，太难了。江岩老师，你的答案呢？我是奥特曼。小宋，你觉得答案是什么？奥特曼在刷碗。小胡，答案跟大家说一下吧。奥特曼摊煎饼吗？后面那个是啥？摊煎饼，你说这怎么弄？摊煎饼，摊煎饼怎么摆？我给他摆了，但他看不懂。会刷碗呢？刷碗。结果刷完也没时间，没来得及说。磕鸡蛋。江岩那奥特曼啥也没干，他只有奥特曼。奥特曼在歇着。对，比那个手太难了。七个字儿。前面我基本上放弃了。啊。我一句话不能说啊！当然了，他又没戴耳机。前面那个人是谁啊？啊？都是你的腿啊！都是你的腿。游泳的。其实他不是个动作。因为他应该这样吧？这不是。哦，对。这个。这个。这个。地瓜，这，嗯，两腿，两腿，两腿，嗯，两腿，两腿，两腿，你说这是两条腿是吗？对，两条腿，两条腿，两条腿是个人，嗯，蜘蛛侠。然后蜘蛛侠在干嘛？国产的。国产有这玩意儿吗？前面俩对了，前面俩字对了。蜘蛛人，蜘蛛精，蜘蛛精。哎，好，然后来找。妈妈妈妈。蜘蛛精跳芭蕾，蜘蛛精跳芭蕾。这个动作该怎么描述？其实你可以，可以让他盘丝洞。跟往前踢的。猪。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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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尖。脚尖点地。脚。脚尖点地。脚点地。脚尖点地。两只脚尖点地。两只脚尖点地。两只脚点地。蹲下。蹲下。蹲下。蹲。蹲到底，这是什么动物？青蛙。不是什么动物？欧阳锋。这我能乐出来了。欧阳锋。脚尖点地，这是什么动物？什么动物？很多脚。蚂蚁。火云邪神。火云邪神。火云。这什么动物？很多脚。很多脚。很多脚。脚尖点地，这个动物。蜘蛛。啊？蜘蛛。对，这个动物变成人了，变成灵了，变成人了，变成什么？然后 OK 无所谓，这动物它在，你站起来，站起来。抱一个圆，开手，手打，手打开。抱圆，抱抱一个圆，抱个圆，在前面，在前面，前，一只手抬上去，一只手抬上去，一只手抬上去，把腿并起来，脚尖点地，蜘蛛跳芭蕾，对，哇，这厉害，这真厉害。蜘蛛，死猪，蜘蛛，死猪，跳芭
蕾，跳芭蕾。耶、yeah! ！哇！确认了是吧？死猪跳芭蕾。死猪？死猪怎么跳芭蕾？这魂儿在跳吗？死猪不怕跳芭蕾。大喜，说出你的答案。蜘蛛跳芭蕾。蜘蛛跳芭蕾。耶、yeah! ！我的答案是蜘蛛精跳芭蕾。蜘蛛精跳芭蕾，哎，我忘数字了。你给我数字了，但是那个精我实在是不知道怎么给你。精确实不太好弄。咱再来一轮，你们的棒数变吗？棒数，我想第一个。我想了一折，让严姐最后一棒。行，让她听，我来那个三棒。可以。宋，你还是给我让大自然惩罚他。我还是二棒。我当第一个来。那我第二个，我最后一棒。OK， 开始了啊。这是字数啊，九，九个字儿啊，撅屁股，撅屁股抬头，笑，你知道谁吗？那个这服务员啊，被踹了，还要笑。他是个人，一个人物啊。然后他是个人物，他在干嘛呢？对啊，这谁啊？嗯，然后脚骑自行车，人，这谁啊？来了啊，双手舞刀。武当，安鱼手插兜，双手武当，撅屁股啊，撅屁股，笑，捏拳头，你转头，捏拳头，什么？捏拳头。你好歹哟。两个手啊，他捏拳头。两个手啊，他捏拳头。你做出来，你做出来，你把动作做出来。哎，对，哦，这是前面的，这是这个人。你现在做的动作是这个人物。你慢点说，你现在做的是人物。什么？你现在做的是个人物？是个人物。然后他不有个动作吗？红温了，哥，红温了。你刚才也红温了，哥们儿。你别笑，你刚才，哎呦哇，哎呦。你刚才做的那个人物啊，他是对的。你跟他说后边吧。啊。我说后边，后边说后边了啊，双手捏拳，捏拳，对，伸直，然后你的脚啊左右来回扭动，左右来回蹬，脚左右来回蹬，对，好，腿，你上半身不动。上半身不动，两只脚上下踩，轮流的。上半身不动，上半身动，这样怎么动？时间到，肚子疼还要锻炼身体。肚子疼，锻炼身体。怎么到锻炼身体去了？啊不。跳舞，肚子疼还要跳舞，肚子疼上火，跳舞，肚子疼跳舞，已经走偏了。兵哥，请说出您的答案。我们这儿少了一个人名啊。对呀、啊，人名呢？人名。
谁呀、啊？谁？哦，沈腾，是吧？这是个人，这是个人。呜、哦，好大风！呜、哦，啊，玛丽莲梦露啊。哦，安宇，说出你的答案。玛丽莲梦露，在骑自行车。啊、哦，恭喜，零分。太棒了！快，我们开，快快拿一分就行。我第一棒来，那我最后一棒了。哎、那我第三棒。那我都二呗。哇，这你要全答对了，你这得多少分啊？是吧？嗯。哦，行啊，行，知道了啊，好。这是人名吗？四扎哦，什么？哎，可以吗？对，然后呢？滑冰，哎，体操跳啊，体操行，体操，这是容嬷嬷。行，你就缠这几个字儿。跳体操。嗯，好，来，第三棒。手指头。手套。在干嘛去？扎。扎。扎。耶。扎。我以为你清朝的什么大臣什么的。扎。扎。手。头，手，某，手手 ，no， 手，哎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刚刚不，就刚刚那个手， no， 哎 ，no， 就刚刚那个手，手，扎，扎，咬手啊，手，大力水手，对，扎，左手，哎呀，这个人可能形容不出来呀，这个。算了，后面那个，他拿一分就赢。画圈儿，哦，转，哎，跳，什么？跳，哎，还挺协调，居然按着要求把这动作做出来了。手，哦，转，跳。转圈，翻，哎，就是你这个动作啊，在运动会里边是什么？转，哎，跳，然后哎，扔出去，再拿回来。翻跟头，劈叉，跳，劈叉，翻，哎，是什么？啊？就这个运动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绿豆。运动员。动画。运动员。动画片。不是滑冰。不是动画片。哎，还有什么？运动员，动画片，不是滑冰。这个、哎，左手画圆，右手画方。运动，这是什么运动？你继续。什么？一个运动是吧？啊？运动。运动，
扔铅球，扔铅球。不，优雅。自由体操。慢一点的那种，哎，优雅一点的，画圈的。跳芭蕾。不是运动。运动。是一个运动。别打了，别打了。啊，没了。好了吗？好没好啊？这咋办呀？说吧，说啥呀？他懵了，他懵了。两个字儿，两个字儿。小宋，小宋不能比划。在，大，做，多，做，啥？在，菜，啥？在，跳绳儿。什么？跳绳。跳。什么？跳。桃啊。跳。嗷。给谁一口的还嗷。跳绳。他不是骂我的吗？我觉得有点像。什么？没了。你问。你不知道。不知道是啥意思呀？真不知道。在，你就在，啊，在，菜，一个字儿啊，一个字儿啊，不，菜是哪来的？这菜是哪来的？一个字儿，就一个字儿，你编吧。我寻思吧，原来咱说的是你最后一棒，我一看太冷了，我去等着吧。我等了这么长时间，等一个字儿，等了一个字，菜。你知道咱伙的最后一棒多难玩了吧？菜，确实菜呀，是真菜呀。宋，你的答案是什么？我答案就是菜，在。在什么？因为我想蒙一个在字儿。没有在字儿，这个游戏里就没有在字儿。没有吗？耍小聪明没耍到。我是什么跳绳？跳绳。好，佳妍老师，你的答案呢？容嬷嬷做体操。你那个？容嬷嬷做广播体操吧。啊，做艺术体操。哎呀，宋啊，因为两边都平局，所以两组从各自队里边挑两个最菜的接受惩罚。我们队我最菜，我先去跳去了啊。要干嘛呀？跳沙坑。我去吧。我也想跳，咱一起跳。啥时候跳沙坑啊？我也想跳。往哪儿跳啊？往坑里跳。哦，那回来吧。来，兵哥第一棒，剩下三个先往旁边推一下。啊，这么大动静呢？会砰一下是吗？里面还放火药了。我们沙漠那头见。小心脚啊，小心腿。哎，没有吧？没事儿啊。第二棒，我来上第二个了。没事吧，哥？慢点，哎呦！挺自信的小伙儿。我来了啊！Oh yes！ 有点吓人啊！恭喜三位过关，我们。现在马上去准备我们的晚饭。啥？就我自个儿掉里去了？怎么这么进去啊？今天我们要特别感谢兵哥，兵哥这次是开车过来的，为的是把烧烤师傅一块带过来。就兵哥在剧组那个。谢谢兵哥。哎呦天哪！谢谢兵哥。好吧，我们感谢兵哥，我们往厨房区走吧。